来回看一下这个白队的整个的这一次进攻，他从后场，你说他这儿31号能自己来吗？各位，我问了，你们觉得在这个场景，31号能不能自己单干？他已经一对一了，他能不能自己单干？对，我觉得他也是可以一对一。按说31号的能力是具备的啊，他不光一对一，他一对二应该都有。这时候队友也有一个前插，但是我觉得他这个是非常冷静的。就如果他的位置前提在这个区域了，这个一带，那他一对一要不过，那绝对是他的问题。但是他这个球没有自己来，显示他的一定的这种情商，就是他不是很着急。中间给到后腰，非常漂亮啊！这脚传球，首先移动十号吧，应该就是10号圈，你注意他的移动啊，这时候黄队很清晰啊，这两条线对吧？后卫线、前卫线，我们老说在两线间接球，11号，你看他这个位置虽然不是说特别的清楚啊，但是。首先要球，这是我之前总提到的一个球员在这个主动要球、积极要球是什么样的。手要球，然后观察身后，对吧？这都能看清吧？这个才有这下输送，这个球速也非常好。停，转，捅，稍微那我稍微这个有点瑕疵，没关系啊。这样直接传不停，漂亮打门，这一气呵成这次进攻。从最开始31号冷静的回溯，然后到中间。转移到一侧之后，中后卫的这次上球以及十号的这次两线间的移动到边路的处理，也没有去停球，直接去起球，中路不停球凌空打门，一气呵成。